Hello，目前复习 Word 2013 36，看一下36，选取窗格使用，选取窗格使用。好，除了重要概念技巧题，书上有常用到。好，这是技巧题，选取窗格使用。OK， 我来测试一下范例。比如说之前这个范例，那假设呢，我现在希望这个图层在很多图层原则上是不动的。那假设要在这个文件下面，这个图层的下面再插入一个图，该怎么做？好，思考一下。首先呢，记得这个段落 Enter 键在这边。好，那如果这时候直接插入图案的话呢，这边呢，这个图会整个破坏掉。那我希望呢，前提这个图不要破坏掉。好，首先在其中一个图层图案点它一下，或者这边点它一下都可以。好，假设我在这边点它一下，呈现一个相关功能列。好，看一下上面绘图工具格式，点它一下，在排列这个区块排列上面有一个选取窗格。好，点它一下，呈现一个方框。接着呢，这边有很多图层，也就是这边彼此互相对应一下，呈现。注意看一下，这边有呈现一个眼睛，这有点类似 Photoshop， 还有那个绘图会常用到，所以这个功能很重要，这叫选取窗格的一个功能。那要关闭的话，这边点关闭。那在选取它的时候呢，在任何一个图层，然后呢，在相关功能列绘图工具格式下面的一个排列选取窗格，点它一下，就会呈现这个方框。好，来测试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有5个图层。那如果要个别的去关闭它、隐藏，就比如说把眼睛点掉。这是椭圆3，好，就这样判别。椭圆5呢，是这个，好，是这样对应。然后这椭圆4是这个 ，OK。文字方块这边，好，这样就不见了。好，这是个别的一个选取、显示与隐藏的方法。那如果要全部都隐藏，就点选最下面有个全部隐藏，点它一下，全部不见。上面还有一个全部显示，再点它一下，就全部呈现。OK， 好，那目前的前进是希望这个图都不变，因为它有很多图层。我之前设计过，那我希望在下面这个空格地方呢，能够插入一个图案，该怎么做呢？好，记得先全部隐藏。好，那全部隐藏之前呢，记得看一下尺规，这边大概是在20。好，旁边这个尺规20，那所以待会插入的时候自行判断一下，大略是在21、22。好，有一个尺规。好，看完之后先记起来，然后再全部隐藏。OK， 这是第一步骤。接着呢，插入图片，看一下。好，自行选取。刚才大略复习一下。假设我现在选取的是，看一下。假设是，好，这是莲花好，那我点选2个好，点这个，然后一个这个，好，按住 Ctrl， 然后点选2个，或者是一个一个选取都可以。我现在测试是2个，好，插入，好，呈现这样的画面。那图变得很大，该怎么做呢？记得之前有复习过，在相关功能列上面图片工具格式下面有一个排列自动化，点它一下。好，记得先点选文字在后，然后呢，这个图就可以自行拉取。文字在后就是图在前的意思。好，有2个，所以一样，按照原来路径点它一下，然后在相关功能格式自动化行文字在后再点它一下，好，再自行手动拉取。好，拉取。那刚才呢是在22这个地方。好，拉取它一下，大概是22这个区块，大略的位置，然后再用手动去调整它即可。好，
然后呢，在旁边的一个选取窗格这个区块呢，再全部显示，点它一下，好，这么即可全部显示。那位置在这边，然后再进行微调即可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如果要美化的话，记得一样在上面的相关共列图片格式、图片工具格式这个区块，看一下美化，这边有一个图片样式，好，点它一下，看一下，假设是这个好了，好，自行测试那一样框线，然后效果自行再去测试即可。比如说我现在框线不要那么宽，要细一点，那就自行点选，比如说4.5就好。好，这个地方也是一样，点它一下，然后呢，看一下，我试试这个好，点它一下，好，自行再去用手动拉取它，然后旋转，好，大概是这个意思。OK， 好，以上大家复习完毕。那此则重点是选取窗格的使用，看一下选取窗格的使用是技巧题。思考一下是用在什么情境，也就是图层很多，然后呢，希望不破坏原图，然后在其他的空间要插入图案的时候该怎么做？记得要点选这个原来图层的其中一个图案，然后呢，看一下上面的相关共列的格式，这边可以选取窗格，点它一下就呈现，点它一下不见。OK， 好，点选完之后呢，这边眼睛呈现，然后再一个一个去点选，让眼睛隐藏或是显示即可知道那图层的一个编号。那如果要全部的话，就点选全部隐藏，这边就点它一下，要全部显示，再点它一下就全部显示。OK， 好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技巧题，在绘图 Photoshop 都会常用到。看一下，以上是 Word 2013-46选取窗格使用技巧题，实务上常用到。OK， 很重要的一个概念。好，以上大家复习完毕。OK， 再续。